来看宜兰有10条路线的学生公车，也毋过因为国光客运的司机过年后真侪人拢无坐路，一寡路线是无司机通驶，不得已只好减少车帮。宜兰县政府嘛赶紧协调其他客运的驾驶来斗3工。开学之间，学生搭公车上课，在宜兰所发生部分公车的路线车帮减少，学生感觉真无方便。我们那边的车子本来就比较晚，我就一定得走到这边来，走到这边来。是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就会要再更提早。司机人手不够。主要为什么司机人手会不够？这不知道那个。国光客运的司机员讲，卡手确实无够，地属部分路线的车帮的整合。根据宜兰县府的统计，宜兰县有10条学生公车的路线，14班车，每个月有要1万人来坐。因为国光客运的司机员严重欠缺，真恶调度。其中3条路线已经协调其他的客运来斗驶，5条路线的车帮做整合，保障学生基本通勤的需求。我们希望说他们能够有通温的时间又比较自由，所以他们就会选择说他们去开 Uber 或是去开游览车上。国光客运表示，因为共享客停车甲游览车生意较佳业，年节的时阵已经有10几个司机员决定转道，而且有的少年驾驶因为结婚爱请育婴假，地属司机员无够。未来会积极招人，提高司机的福利来解决问题。可以请学校协调学生搭我们其他的既有路线的班车。那假如说有一些没办法搭既有路线的班车，我们会再协调看看有没有其他的替代方案。学生公车是县政府协调客运的业者，开学了后每一天在上下课的时段才会营运的路线。县府讲，因为酒店化影响，学生公车的营运确实是真困难。未来会回归市场的机制，让运量较歹的路线来转型，嘛协调学校引导学生搭现处时市区的公车。若真正是无利便，会阁协调敢是要透过租车、包车等等替代的方式来满足学生通勤的需求。记者综合报道。